家好，这里是星光大赏，欢迎收看本期视频。香港导演张彻是一代武侠大师，也是六七十年代邵氏电影的一个标杆。他门下的弟子众多，包括王羽、傅生、吴宇森等人。1974年他执导的电影《五虎将》上映后，还捧红了李修贤、姜大卫、狄龙、陈观泰和王中。此后这五位演员被外界称为邵氏五虎将，引领了一段辉煌的香港电影历史。如今随着年华逝去，他们已经相继走到暮年，各自的现状却不尽相同。一、李修贤。李修贤是张彻门下的第三代弟子，周润发的黄金拍档，香港警匪罪案片的扛鼎人物。1970年他考入邵氏的一员培训班，不到一个星期后就被张彻看中，对方安排制片人跟他签了合约。次年李修贤凭借电影《双侠》正式出道，开始了近半个世纪的演艺生涯。但在最初几年里，他几乎没有担任过主演，一直在给其他大牌演员当绿叶。为了争取到更多机会，李修贤开始学习剪片、配音、编剧、拍戏等幕后工作，为日后转型幕后打下了扎实的基础。1984年他自编自导自演的电影《公仆》上映后，不仅口碑票房双丰收，还让他一举斩获金像、金马双料影帝，并提名最佳导演。最后李修贤开始在警匪片中大放异彩，制作和编导了《流氓公仆》《皇家犯》《铁血奇警》《霹雳先锋》等刑侦题材的电影，塑造了数不胜数的警察形象。他还多次跟周润发合作，一起主演了《龙虎风云》《一本无情》《江湖情》《喋血双雄》等电影，成为了80年代后期荧幕上的不倒双雄。1987年李修贤创办万能影业，主要设置警匪、枪战以及犯罪实录题材，建立了一个高度写真、惊险刺激的警匪罪案世界。或许是因为他自己有过默默无闻的一段光阴，所以总是不遗余力地提携后辈。1978年他挖掘陈奎安入行，并让对方参演了自己制作的大量影片。1988年他通过万梓良而认识并重用了周星驰，星爷早期作品《风雨同路》《情圣》《龙的传人》等皆为万能公司制作。1989年李修贤还发掘了亚视出身的张家辉，邀请他主演荧幕处女作《壮志雄心》。1992年他还为游台返港的郭富城量身定制了电影《伴我纵横》，黄秋生、古天乐等人也在他的提携和帮助下成长为撑起香港影坛半边天的大咖。近20年来，李修贤除了偶尔在电影中客串，平时鲜少露面。自2014年之后，他甚至只演了一部电影《反飙车行动》。如今的他已经白发苍苍，满脸皱纹，看起来尽显老态，但他对香港电影的贡献不会被大家忘记。二、姜大卫。姜大卫是老少观众都比较熟悉的一位演员，他出身戏剧世家，父亲严化，母亲洪威，哥哥秦沛都是演员，同母异父的弟弟尔冬升则是知名导演。他三岁随家人从上海移居到香港，四岁走上荧幕，与哥哥秦沛及妹妹秦慧敏合演了《街童》《江山美人》《马路小英雄》等电影。但到了青春期后，面临转型的他几乎接不到什么戏，还因为成绩不好而放弃了学业。哥哥秦沛便介绍他去当了武行。1968年他获得大导演张彻的欣赏，出演电影《游侠二》后走红，被邵氏力捧为当家小生。1970年姜大卫因主演《报仇》成为香港影史第一个亚洲影帝，也是第一个凭武打片拿到影帝的男演员，红遍东南亚。此后他出演了《十三太保》《叛逆》《刺马》等多部影片，眼神落寞忧郁，动作干脆利落，获得了众多观众的喜爱。他还一度成为了全港少女的偶像，三大才女亦舒、李碧华、许鞍华都是他的粉丝。不过他谈过的恋爱也不少，只是大多数都无疾而终了。直到1970年11月，
姜大卫在朋友婚礼上认识了演员李琳琳，才终于安定了下来。虽说婚前的姜大卫情史丰富，婚后却始终如一，外出拍戏时都要每天和妻子通话，因拍戏传出绯闻也会第一时间跟妻子解释清楚。婚后他的事业发展的也不错，转型为导演，指导了《上天救命》《听不到的说话》等影片。他还客串了《龙城岁月》《布衣神像》《雏菊》等电影。不过自从李琳琳2011年查出患上大肠癌并接受了手术后，姜大卫就减少了工作量，除了偶尔客串一下，他很少再拍戏，将时间和精力都用来陪伴李琳琳抗癌。2017年李琳琳终于抗癌成功，身体消瘦，面色却红润，一看就被照顾得很好。三、狄龙。年轻观众对狄龙的印象或许是《还珠格格三》里的乾隆皇帝，其实上世纪70年代时，他被誉为湘江第一美男，颜值出众，功夫正宗，演技也很优秀。22岁那年，狄龙终于考上了邵氏的南国演员训练班，并顺利成为邵氏公司旗下的一员新将。跑了一年龙套后，导演张彻从10位新人演员中首选了狄龙，让他出演了电影《死绝》。他在这部戏中结识了姜大卫，两人成了形影不离的好兄弟，还双双成了张彻导演的御用男主，此后合作了近30次。凭借《十三太保》《心毒必刀》《水浒传》等一系列影片，这对湘江双子星很快就名震香港。1973年，狄龙凭借电影《刺马》中的反派马新义，获得了第11届台湾电影金马奖优秀演技特别奖和第19届亚太电影节优异演技奖。然而，成名后的狄龙却与姜大卫渐行渐远。而告别姜大卫后，狄龙又和古龙、楚原成为了江湖铁三角。他诠释的多情剑客李寻欢、风流香帅楚留香、天下第一刀傅红雪等大侠都获得了古龙的肯定和赞叹。但中年后的狄龙因一次拍戏时从马上不慎跌落，使面部塌陷，骨骼变形，随着年龄的增长，皮肤也松弛下垂，再也找不到往日湘江第一美男的风华正茂了。再加上邵氏公司也失去了昔日的光辉，放弃了与他的合作，他只好往现代电影发展，出演了《英雄正传》《人民英雄》等影片。1986年他在《英雄本色》中饰演了落魄大哥宋子豪，一举斩获第23届台湾电影金马影帝。可惜他后续的其他作品都不如《英雄本色》的关注度高，渐渐从主角变成了配角。但他太爱演戏，演不了武戏就演文戏，演不了哥哥就演爸爸，一直活跃在台前。2021年8月17日，网曝狄龙在家中冲凉的时候摔倒致昏迷，紧急被送往医院，疑似情况不乐观。狄龙的儿子谭俊彦接受了电话采访，亲自辟谣没有此事。他表示父亲身体很好，还去家中探望过孙女，并没有发生意外。狄龙在这个年纪还能坚持工作，可见身体状态不错，希望大家能给老戏骨多一些善意，不要随意造谣。期待狄龙在新电影中的表现，预祝拍摄顺利。四、陈观泰。说起陈观泰这个名字，现在的年轻人也许会觉得不熟悉，他是香港黑帮片鼻祖马永贞的主演，全程没用替身，亲自完成所有高难度打斗戏，可以说是香港黑帮片的第一代功夫大佬。1968年，陈观泰参演了动作片《八部追魂》，同年5月，他还在新加坡举办的第一届东南亚国术比赛轻量级甲组赛中以5战5胜的成绩夺得了冠军。正是通过这场比赛，导演张彻被他实打实的功夫所震撼，将他签约到邵氏公司，并为他量身定做了经典电影《马永贞》。为了捧红陈观泰，张彻还让当时已经走红的姜大卫为他作配。电影上映后，陈观泰凭借扎实的功夫成功跻身一线功夫明星的行列，一度与李小龙齐名。
之后他陆续出演了《刺马》《大刀王五》《少林子弟》等电影。1975年，陈观泰曾离开邵氏远赴台湾发展，于1976年自组大盛影视公司，执导并主演了动作电影《少林黄飞鸿之铁猴子》。1978年，他又返回邵氏，在《上海滩大亨》中饰演了王进勇，又在《杨过与小龙女》中饰演了郭靖。1990年，陈观泰成立维凯电影公司，监制了多部电影，如楚原执导的犯罪喜剧片《小偷阿星》，黄志强执导的动作片《气足》等。直到2015年之前，他一直活跃在大荧幕上，只是演的都是配角，戏份也都不多，所以年轻观众都不太熟悉他的名字。因为早年拍戏太拼，陈观泰近年来的身体状况不太好，白血球过多，还曾险些中风，需要长期吃药打针控制病情。为了养病，除了偶尔回港拍戏，他大部分时间都在内地过着半隐居的生活。五、王中。相比《五虎将》中的其他演员，王中的知名度较低，因为他早早就淡出了影视圈。王中同样出生于上海，原名江佩君，据说是江大卫的表哥，两家人一起移居到了香港。1968年，王中陪江大卫去剧组面试，江大卫顺利被邵氏签约，他跟着表弟一起进了邵氏。但颜值高、演技好的江大卫一进公司就开始担当主演，很快就迎来了成名的机会。王中却一直在当舞狮、跑龙套，几乎没有上镜的机会。1973年，王中终于在电影《警察》中担任了主演，只可惜风头被另一位主演傅生盖过。傅生迅速走红，戏约不断，王中却继续坐冷板凳，最后不得不另谋出路，决定自己写剧本拍片。1980年，王中自编自导自演的电影《金手指》上映，开创了写实警匪片的电影主流，他也因此被称为是写实警匪片导演祖师。王中曾于1970年代至1980年代初为力士主演过警匪为题材的《大丈夫》《大控诉》等剧。1981年澳洲帮入驻力士后，就将王中与潘志文、朱江等人评为了高薪无号召，也就是批评他们片酬高却没有相应的票房号召力，并与他们解了约。此后王中便渐渐转到幕后工作，于1992年在武状元苏乞儿中演完莫长老后，他就淡出了演艺圈。2011年他在保卫战队之出动了朋友中客串了一个餐厅老板，之后彻底淡出了公众视野，连表弟江大卫也联系不到他，不了解他晚年的近况如何。2021年港媒报道称，74岁的王中因病去世，虽同为五虎将，但王中的遭遇实在是令人唏嘘。好了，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欢迎大家点赞订阅，在评论区告诉我你还想知道的明星，我们下期再会喽。